那我们先汇入这个 K 的图档哦。那请再看一次，我再重绘一下。我用 import， 然后点击 K 的档之后，从上到下检视一下。首先是 rescale 的 CM， 那你由这个301可以确认了哈。然后接着的话 ，entity 代表图源个别都是独立存在。然后 weld nearby， 好，那这3项都有顾及到之后就可以打勾。接汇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发觉哦，任何一个物件都是单一的。那这时候我们把图层打开，图层打开用意就是说把不相干的东西都关掉，不相干的东西关掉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可以试试看，像标记，这个根本不用吧，这跟我们 Math 无关。然后家具就只有那个桌子一样关掉，门窗关掉，结构要留着，其他关掉。所以关到最后呢，只剩下结构跟0有打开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呢，为了方便起见我们可以选到把颜色调成深蓝色试试看。那这样子会看得非常清楚，就是全部选到，再从色块去挑选蓝色。好，那现在 OK 了之后呢，我们就从上视图，看一下它是在这里。好，这个时候还是先打开，因为还没有移位归零到终点。这个动作要先做就是我们选取之后呢，按移动。然后为什么它底下没有0因为你这个东西并不是群组，所以我们先把它群组一下。group。等一下，它现在没办法 group， 我先用手移啊，先移到这里。好，移到0位点左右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做图层的开启。好，确认一下，把不应该要出现的图层关掉。好，那 OK 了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描线。首先的话呢，我们锁点一定要开 vertex。好，不是 grid 是 vertex， 有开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把墙面呢绘制出来，我们用线。然后，如果有需要，你可以开一个新的层就继续往下画。那我们开一个新的这是 layer 001。那我们现在所画的所有东西都在 layer 001里面。那现在我们就开始把这个线绘制一下。那记得就是不要用拖动的就是用直接点一点就可以了。好 ，close。那拖动如果会变弯的话呢，请你把那个绘制的时候由 smooth 改成 corner， 它就算你拖到了，它也不会变弯的。好，那现在这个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继续先把墙面全部处理好，还有这个有的用矩形是 OK 的我们现在使用 rectangle。好，这矩形也画好了，接着轮到这边的墙面。好，还是要注意 close。好，然后还有哪边呢？就是只要是摄影机拍得到，都要把它呢做出来。那我们摄影机在上面由上往下所以很多地方都要让它出现，好，接着呢就轮到底下这边。好，那这个都 OK 了那请参考9至6页，就是我们做出来的形状这些东西都应当要出现。
那现在哦，画面好像跟课本的那个方位不一样，没关系，你这里可以调哦，在这里有那个箭头可以，我们这样比较好比对哦，在右上方的视图方块里面有双向箭头，把它调成像这样。好，那你画的东西的话就比较明确了，这是我们刚才画的。好，这个都有画出来，那这个矩形也有画了。那我们可以先寻求几出，再慢慢加。好，首先的话，我们先来挤出哦，帮它加挤出修改器，挤出300。好，接着继续哦，就是我们现在先把，如果为了辨识哦，先用图层先把那个结构层先关掉，哦，你就会看到你画的东西，哦，那这样会比较清楚。这挤出300，等一下打错。好，轮到这个。好，那这样子比较容易判定你到底画到哪里了哈，不然可能就是不好看出来。这时候我们就继续的把图层再打开。那现在处理是这个矩形，继续哦。好，画矩形的时候一样挤出300。那像这个为什么会黑的哈？黑的应该就是之前说的里外对调那个。我们把它转成 poly 之后，试试看选所有的面哦，把它 flip 一下看看。还是帮它上个材质哦。好，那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还有哪里要做的哦？就是上面这里也要哦，因为这个门旁边还是看得到，所以这个做完应该就完工了，剩下上面这一块而已。那我们切到上视图，把这个上面做围起来的动作。这个用矩形来锁就可以了。那也可以用有一种招式是多块矩形这样锁，这个也可以试试看哦，就是不是画线，那会达到同样的效果。好，那我用多块矩形的锁法哦，再把它一样长出我们要的高度。那可不可以几个一起哦？当然可以，就是譬如我选了4个，在一起加挤出修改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观察整个造型哦。整个结构就在这里。那现在我们要画的地方哦，从下面往上画。那沙发未来会摆在这里哦，这是一个客厅的主要结构。好，那你就对一下那个在9至6页的图哦，先完成到目前的进度。9至6的图显示起来应该是这样。那我这里图跟9至6不一样的地方是，请看这里哦。第一个，右边这个墙面哦，等一下可以补上，这里还没有画。第二个，我这里是没有补起来的哈，这个后面要补隔间墙，所以这里还是空的。那目前我这个几乎跟9至6页的图一样的，差在右边这里跟这一段。好，那我们先处理到这里哦。